各位弟兄姐妹平安，平安。很感谢神，在今天早晨我们能够聚集在神的殿中来敬拜他，来赞美他。好不好？这时候邀请你们从座位上站立起来。在敬拜开始前，我们跟旁边人说，我们要喜乐来敬拜神。我们要喜乐来敬拜神。主要在今天早上，我们要用我们的心跟诚实来敬拜。主要因为你是我们的爱慕，你使我们的心满足，我们要赞美敬拜你。主啊，你是我们的奖赏，你也是我们唯一的爱慕。你是我奖赏，是我唯一所爱慕。这世上没有事物能够带给我满足。试炼中，我灵歌唱，永不回头。我的自由，我们从头再来唱一次。你是我奖赏，你是我奖赏，是我唯一所爱慕。这世上没有事物能够带给我满足，在试炼中，我灵歌唱，永不回头。我的自由，基督是我满足，基督是我满足，基督你是我心满足，我一切所需在于你，一切在于你。基督是我满足，基督是我满足，基督你是我心满足，我一切所需在于你，一切在于你。基督全所有，基督全所有，救恩喜乐在于你。主啊，救恩喜乐在于你，耶稣。这盼望永不止息，天堂是我家。暴风雨中，我灵歌唱，与你同行，荣耀归给上帝。基督是我满足，基督是我满足。主啊，我们在这里，主啊，你是我们心里面一切的满足，我们赞美你，我们要敬拜你。我一切所需在于你，一切在于你。基督，基督是我满足，基督你是我心满足，我一切所需在于你，一切在于你。是的，主耶稣，我们一切所需在于你。主啊，我们一切在于你，耶稣，我们赞美你，我们要敬拜你。在今天早晨，我们要更深来呼求，更深来敬拜你。我们一起来宣告，我们要一起来宣告，我已经跟随耶稣，我们永不回头。我已经决定，我已经决定要跟随耶稣，永不回头，永不回头。我已经决定要跟随耶稣，永不回头，永不回头。十架在前面，十架在前面，世界
在背后，永不回头，永不回头。十架在前面，世界在背后，永不回头，永不回头。基督是我满足，主啊，你是我们心里面所有的满足。你是我心满足，我一切所需在于你，一切在于你。基督是我满足，基督你是我心满足，我一切所需在于你，一切在于我已经决定，我已经决定要跟随耶稣，永不回头，永不回头。好吧，我们高举我们的双手，在这个时刻，我们要向神来宣告，我们已经决定跟随耶稣，永不回头，永不回头，永不回头。十架在前面，十架在前面，世界在背后，永不回头，永不回头。十架在前面，世界在背后，永不回头，永不回头。宣告永不回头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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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永不回头。哈利路亚！主，我们赞美你，敬拜你。主啊，我们永不回头，谢谢你，耶稣，我们赞美你。